Baby，我现在所有的心思都在照顾动物上面，我没办法分任何一点爱给你。还有我爸，他从台北带我去你家玩的时候，你常常偷跑过来掀人家小裙子，还偷看人家小屁屁，搞得人家好害羞哦。哎，你怎么老爱讲这事情呢？Baby，我们已经长大了。可是你在我心里永远都是追着我跑的小男孩。来，再喝一杯，好好想一想嘛。酒精让你放松，让你想睡觉。我是 Jennifer Baby，帮你唤醒童年回忆的小天使。怎么样，想起来了吗？你先坐，你先坐。你说的那些事情，我完全想不起来。然后我该说的都说了，你爱听不听是你的事。我要去上洗手间，我上完我们就走了。不啦，人家还没有喝够嘛。你乖啦，真的，我求你了。我斗，你死定了！好啊，酒都喝完，可以走了吧？你陪我再坐一会吧，我现在走不动。没关系，早点啊。不行，我想吐。你怎么了？拜托拜托，帮个忙，帮我把男友抬上房间，他喝多了，行吗？来。我靠，怎么这么沉 ？James， 李大鹏，鹏鹏哥。女王，我就把你宰了！服务员，跟我来，跟我来，我房间有人吐了。好的，帮我收拾一下。请问你哪个房间呢？这个房间，这个房间。
柯子然怎么这么沉？女朋友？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怎么会呢？王芒，你出来，我有话问你。门进去了。喂，你出来啊，出来！我靠，怎么他妈硬不了呢？你出来，你有本事你出来啊！再胡闹的话，老子出来抽你了啊！我告诉你，黄毛，你快点给我出来！快点，兄弟！出来，奔跑吧，兄弟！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你诱奸未成年少女啊！我靠，他妈怎么就成未成年了？我不管。喂，110吗？我要报案。靠！别！你他妈疯了吧？手机呢？我随时要打电话都可以，你给我放了。这里，这里，星辰，星辰，黄毛呢？黄毛走了。冷静点好吗？我觉得当务之急是先把夏金晨赶快护送到学校去。黄毛的事情我们可以从长计议。对啊，星辰不过喝多了，你把他送到学校去好了。哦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销魂啊！那个夏星辰应该醒了，你们去看一下他吧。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啊！快快快快 ！James， 让你久等了，我来了。哇，睡得好甜呐、啊！我来了，鹏鹏哥。嗯。哎，怎么又是你？怎么又？为什么？干嘛？什么啊？你去哪啊？李大鹏，李大鹏，你给我回来！
现在都是兄弟。哎，不是，黄毛到底会不会来啊？放心吧，楼上有个撞球会所，他每周末都过来。你怎么知道他这一点会来呢？放心，我跟他很久了。哎，来了来了，哎，坐下坐下坐下。我跟你说，这一次不行还有下次，不行我就拿钱砸呗，我就不信天下还有不爱钱的女人。哎，多跟吴哥学习吧，他搞妞可有一手。先喝口水，把眼镜摘了，我看看。来，我看看。哎呦呦呦，还挺重的。哎，别看了，这事儿你管不管吧？哎呀，你这是在学校外面被打的，最好还是报警。
报警。都给我站好了，别一天到晚跟个混子似的噼噼啪啪的，知道我为什么今天叫你们来吗？是不是上次帮忙扶着过马路的那个盲人老太太送表扬信？交友谊。就是赖着不想长大。睡在我上铺的兄弟，无声无息等你。你曾经问我的那些问题，如今再没人问起。分给我烟抽的兄弟，分给我快乐的往昔。你总是猜不对我手里的硬币，摇摇头说这太神秘。你
显得越来越客气，关于爱情你只字不提。你说你现在有很多的朋友，却再也不为那些事忧愁。睡在我上铺的兄弟，睡在我寂寞的回忆。那些日子里你总说起的女孩，是否送了你她的发带？你说每当你回头看夕阳红，每当你又听到晚钟，从前的点点滴滴会涌起在你来不及难过的心里。寂寞的回忆，你曾经问我的那些问题，如今再没人问起。分给我烟抽的兄弟，分给我快乐的往昔。你曾经问我的那些问题，如今再没人问起，如今再没人问起，如今再没人问起。